camera。我们要去文别坐破冰船喽，游览车来接我们，司机会先下来核对资料，我们的资料核对完，我们要上车了哦。我们用后面的第二排。我们坐前面数来第2排。前面数来第2排，左边右边。对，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这样吗？对吗？对对对。哦，我们坐还蛮前面的。还有排位。哦，我们大概要坐4个小时的车，2个小时，停2个小时站。好，小学出发了。